快就见底了，我太难了。作为一个美妆博主，在总结月度爱用的时候，我就发现我已经很久没有尝试过新的彩妆，所以这一期八月爱用就是护肤专题，有一些是我们的老朋友。我知道很多学生都要开学了，很多人要踏入大学生活，我今天分享的东西大部分都是非常非常平价，很好用，完全可以满足学生党的护肤卸妆要求。如果你想看彩妆的，可以期待一下我的八月爱用的图文版，大家不要嫌弃实在找不到东西装了，我的爱用品都在这里，里面有一大半都是卸妆。第一个产品看到没有，老朋友了，妮维雅的俄罗斯版的眼唇卸妆水，25一瓶，容量是125毫升，它的性价比要比曼丹高很多，卸的呢又很快，很多眼唇卸都要在眼睛上敷个8秒10秒，我又懒性子又急，正要在眼睛上给它敷个5秒钟我就拿下来了，然后再蹭两下完全就可以卸干净。最关键的一点，它不会糊眼睛，用过美宝莲的人都知道它真的很糊眼睛，虽然卸妆力强，虽然不痛不痒，但是那个感觉就像你半失明，而且呢如果不用洗眼液很难恢复正常。这个妮维雅眼唇卸妆液，不管是价格、糊不糊眼睛，还是卸妆力度，绝对是我用到现在最棒的一个。这已经是我买的第5瓶了啊！天天化眼妆的必须人手一个，我不允许还有没有用过。第二个呢是欧莱雅的眼唇卸，也是俄罗斯版的，还有半瓶，价格呢25左右，和妮维雅一样是125毫升，使用感呢差不多，但是有一个特别鸡肋的地方，它整个瓶身是方扁的，在用卸妆棉取水的时候，它不是很好能成型，哩哩啦啦的在瓶口全都流下来，我有点受不了。但是呢就凭卸妆力度来说，它绝对是好用的，而且呢这上面标明了适合敏感肌，在我心里的地位仅次于妮维雅，没有强迫症的朋友我还是强烈推荐的。接下来是倩碧的卸妆膏，也是个老网红，白色有一点点透明的膏体，看起来像猪油，但其实它的质感上面一点都不像猪油，闻起来就比较安心。来，大家跟我一起想象一下，这个卸妆膏在我们的皮肤表面，然后用手按摩，越揉呢越像油，卸不干净的地方呢就多按摩几下。再来想象一下，这个卸妆巾这样的卸妆水在脸上蹭来蹭去，卸不干净的地方呢还要用力蹭。这个卸妆膏啊，比起卸妆水真的要温和很多。我一天化2-3个妆的时候，就必须要用卸妆膏卸妆。我的脸是经不起每天蹭那么2-3回的，一次我就觉得这个的用法呢，我都是干手干脸，然后在手心捂热一下，再上脸按摩。像这种淡妆的眼妆呢，是完全可以卸掉的。在按摩的时候呢，多多少少一个不注意呢，它就进眼睛了，但是完全没有任何刺激的感觉。按摩到最后呢，会觉得有一点点干，我就会滴2滴水，然后乳化一下。用卸妆膏卸妆的过程，简直就是给脸部的一个按摩，很舒服。我用这个最喜欢的一点就是，我不一定每一次卸完妆啊，就直接洗脸洗澡，有的时候我只是到家了，不想再继续持妆，这个卸妆膏就直接用清水给它洗掉，洗的呢非常快，没有什么油腻的感觉。洗完之后呢，脸上还没什么残留，这个时候如果我用的是卸妆水洗脸，那脸一会儿会就开始紧绷，这个不会让你的脸有干巴巴紧绷绷的状态。当然了，大家不要跟我学啊，卸完妆呢还是及时的洗脸比较好。接下来是欧莱雅的卸妆水，也是俄罗斯版的，看一下空瓶了，真的我特别爱买俄罗斯的卸妆产品，太便宜了又好用。这一款欧莱雅的卸妆水它是水油分离的，我搜了一下，好像国内版本的欧莱雅都没有做水油分离的，400毫升，猜猜多少钱？34块钱。我们国内的买多少钱？好像要69还是79吧，而且呢还是3合1的，所以它的卸妆力要比普通的卸妆水要好。但是我这种基本上每天浓妆的人啊，根本不指望一个卸妆水去卸全脸，还是要配合眼唇卸。它没有什么味道，上脸呢非常温和，所以它上脸的时候没有纯的卸妆水啦啦啦的感觉，啪啦啦。它的卸妆力怎么描述呢？是管你用那么持久、那么抗汗的底妆，都可以卸得干干净净。这一瓶卸妆水真的没有任何缺点，34块钱，快买快买，34块钱，它卖79我都买。最后一个卸妆相关的就是一个工具——洗脸巾，我都是拿洗脸巾卸妆，它一张呢非常大，完全可以卸全脸，而且它的纸质很好。那它和其他人推荐的洗脸巾有什么区别呢？区别就在于它的包装比较 low， 这个中间我用太多了，就是你看我手这里可以撑开的中间空的地方全都是实心的，我是从最中间开始抽，它如果买回来真的基本上有我3个头这么大，但是它才20几块钱，大家就按照这个名字搜，它叫圣心佳人，不要管它包装好不好看，你回去之后往厕所一放，还有你们真的不要怕它质量不好，我用了好几卷了，又厚又舒服，绝对不骗人，这个牌子的洗脸巾绝对是质量又好又最最最便宜的，跟着我你总能找到便宜的好东西。接下来是一个洗面奶，也是一个老朋友 Eve 的洗面奶，品牌爸爸记得以前呢也发过视频，这个视频里面讲人家还不一定看得懂，所以不要怕我收了钱，是真实的好用，我觉得它的清洁力是很棒的，我一般都拿它来做晚间的洁面，反正我早上也不用洗面，没有什么味道，就是应该
是洗面奶粉质正常有的那种味道，没有什么其他的香味，配合起泡网用泡沫简直像躺在了云朵里面吧。最喜欢它的一点就在于它进眼睛不会疼，真的不疼。我用那种进眼睛疼的洗面奶，就是疼到那种想把眼珠子抠出来用水冲都快空瓶了，已经瘪了，真的很爱用也很耐用。这么一大罐空瓶的，这里只有一个，而且是一个我的精华，价格大概在270左右，就是 The Ordinary 的蓝铜胜肽精华。它呢是一个帮助胶原蛋白生成、帮助抗老的一个精华。第一瓶用完，说实话并没有太强烈的欲望去回购，但是当我持续两个礼拜不去用它，我的法令纹就立马给我颜色看，整个脸都没有以前那种通通的感觉。那两个礼拜我就在反思自己作息啊还是饮食不规律，后来总结发现的原因就是没有用这个精华。那个精华在我这使用感受最明显的一点就是，你用完睡觉第二天整天脸都是比较蓬蓬的状态，不是水肿，是真的一整天都蓬蓬的状态。怎么描述呢？感觉我们的皮肤喝了水，就像那个电视里的广告词一样。它是比较粘稠的蓝色精华，我的用量呢就是每天晚上用一滴管，用量呢还是比较大的。我最开始用它的时候发现一个问题，它搓泥太严重，但是我后来慢慢的发现是自己的手法和用法有问题，应该是直接滴脸上或者滴手上，然后从我们面部的中央往外推，这样一个方向推而不是来回蹭，而且一定要避免精华在手里的过多摩擦。还有一个就是我最近才发现的，它和我的小棕瓶一起用的时候呢，那个搓泥倒简直怀疑人生。我呢就改变了几种手法方式，最后发现一定要用那种轻轻的往脸上按压的手法。这回啊连推都不能推，一点点摩擦的动作都不能有，你一个不小心它就是一条蓝色的泥。精华呢上脸之后大概半分钟就可以完全吸收了，这里要注意的就是一定要等它吸收才能继续的护肤，不然呢它就又开始搓泥。这个事实告诉我呢，这个精华对我来说不能停，见效慢，但是只要坚持它就有效果。从这个精华身上呢我也学到了一些东西，希望大家也可以这么做，就是如果你有搓泥的产品，可以尝试的多换几种手法或者方式去上脸，说不定它就可以慢慢的和自己配合的很好。我会一直回购 The Ordinary 家的蓝铜胜肽，因为蓝铜胜肽精华只属他家的比较便宜。以上就是我八月爱用的护肤片，没想到我爱用最多的竟然是卸妆，所以大家跟着我买卸妆绝对不会踩雷，而且绝对是非常非常便宜的。九月份就要开学了，但是大家不要难过，去视频下面找一下这期视频的福利，也可以在评论区。